美国总统川普今天在白宫会见了罗马尼亚总统之后，对昨天在听证会上的作证做出了回应。那么我们就请记者许湘云为我们介绍详细的情况。湘云。好的，乔振。美国总统川普今天在白宫椭圆办公室会见了罗马尼亚总统约翰尼斯。他在会后的记者会上回答记者提问时表示，科米是个泄密者，有关他勾结或妨碍司法的说法只是民主党输掉选举的借口，而且他非常高兴科米确认了许多川普本人在过去说过的话，但他也说科米的话有些不是真的。一起来听听川普怎么说。 He's a leaker. 他是个泄密者，但我们要回归到治理我们伟大国家的常轨，让失业问题和贸易赤字迅速消失。朝鲜是个大问题，中东是个大问题，这是我关注的事情，这些是我一直关注的事情。昨天的听证会显示勾结和妨碍司法的事情不存在，我们做得很好，那只是民主党输了大选的借口，他们中有些人认为他们不该输。是的，那前美国联邦调查局局长科米昨天在参议院听证会上为通俄门事件作证，美国总统川普罕见的在推特上保持了一天的沉默。今天早上，川普打破了沉默，在推特上说科米是一个泄密者。他表示，科米的证词虽然有许多不实陈述和谎言，但川普本人被完全彻底的澄清了。科米在昨天的听证会上证实，川普曾私下向他表示，希望他能停止对福林的调查，并称白宫官员为了掩盖他被解雇的原因，散布了一派谎言。但科米也确认了，川普不是联邦调查局调查俄罗斯干扰美国选举的对象。时间交还给主持人。好的，感谢美国之音记者许湘云发自新闻中心的报道。